哇塞，看我身后这一片丁螺壳哦，全部都是上个台风刮上来的。这连刮了几个大冷风啦，我们下去捡丁螺，看一下还能不能捡到很多丁螺。看这水里面都是丁螺，好多啊，都是哦，但是有一些是空壳的，要挑一下哦。有很多也是有肉的，这个就是有肉的哦，这个好大个，这么长。这个也是要挑壳漂亮的捡哦。一般壳漂亮的都有肉的，这个就没有，这个壳比较丑。这里又一个，走，我们去下面看一下，这水里不太好找。这几个菜土里面的都是有肉的。哦，这前面还有一大堆嘞，去前面捡。我这块更多，这块都是哦，都是哦。哎呀，快点捡，不用挑，全部拔出来就行了。像这些有孔的也是哦，也是丁螺来的，就这些菜土里面的丁螺稍微小了一点点，我们先捡一点点吧。等一下，这个明儿走到下面去捡点大的。像这种丁螺啊，上个台风我们看见人家收购要2.5块一斤呢，这个很重称的，不用捡多少就有1斤的啦。现在这个季节的丁螺超肥的，这个拿回去爆炒超好吃的哦，捡点回去爆炒喽。那个怎么今天刮南风都没看见有车螺捡的？我知道草堂那边刮了好多上来，可惜离得远，没有车去。哎，下次有这种好事情记得告诉我啊！我有车，我花了6万6就刮着二手车买了台宝马，或者最近上架了几千台便宜的个人直卖车，买到就是赚到。这么便宜，不会是事故车、火烧、泡水车吧？不会的，瓜子每台车都有官方检测，还有2万公里质保，买二手车瓜子有保障。哇塞，这一块呀，哎呦！都是哦，也就只有大风后风浪打上来才有这么多丁螺捡哦，平时是捡不到这么多的。真的是每次有刮大风，这边都有好多丁螺捡的，这跟不要钱似的。这海里的丁螺这么多，都全部推在这里来了。哎，这几个大的直接在这里捡了。这个是马蹄螺的壳。看这里像不像马蹄啊？所以呢叫马蹄螺。马蹄螺可是很好吃的哦，可是很少人捡得到的。又捡了一大把哦。那个他们在那边刨车螺了，等一下我捡一会也过去那边看一下。像这样子捡一会就得捡完桶了。看这些全部都是有肉的哦，没肉的是不要的。边捡丁螺边看日落的，等等天就要黑了哟，得拿头灯才能行啊。逗一下这个丁螺，收回去了，单个捡就很大。那个小桶我捡了大半桶了，又换了一个桶来捡了。哎呦，这里有个带子螺嘞，还挺大的哦，很重啊，哇，满满的肉，看。透透的，能看到里面的肉了。看这个竹丝这么长这么黑哦，应该是很老的了。它一般都是卧沙藏在这个沙子底下的，就因为这几天的大冷风比较多，所以才把它给刮上来的了。所以我们就只用捡就行了，不用挖哦。就像上次刮台风，我捡了几百斤了，也是这样子捡的，直接捡就行了。哎呦，这个毛螺来着，这毛都配磨没了。没什么毛了，这个有点像是带子螺，是啊，带子螺也在这里。哎，可能个浪冲在这里，然后它退不到大海里面去，就藏在这里了。哇，也是大的，哇，这个水，哎呦，吃了这么多水在里面。走了，不捡了，过去兵哥他们那里，过去那里跟着他们后面捡车螺算了。来看一下今天的收获。这个是带子螺，这个是今天抓的丁螺。最后再多说一句哦，买二手车瓜子有保障。哇，这丁螺每个都是有黄的哦，连小的也是有黄的。我们要把它这个尾部给敲掉哦，不然吸不出来的。先下配料，可以下螺了。还有冰啊！哇塞，这一看就很下酒哦。
放辣椒炒有食欲。先说后面。好吃啊！是一大碟，如果在大排档的话要几十块钱呢。